朋友们好，很高兴访问 HT News Taiwan 频道。现在，迪丽热巴在最好的年纪里拥有着一切，但其实她还有个更大的问题。天南地北，热巴最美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啊！我原以为热巴的巅峰期早就已经过去了，哪怕她就算再火，还能火到哪里去呢？然而，我的脸很快就被打得啪啪作响。真的，这脸打得太快，让我猝不及防。这是3张迪丽热巴近期的微博，分别是广告、自拍、绿色的月饼。怎么说？一个广告就播放了2181万次，这是跟谁俩呢？太吓人了吧！现在都这么受欢迎了吗？一个广告在微博就播放2000多万次。我承认热巴很美，很漂亮，但这些照片里连个脸都没有露全，怎么转发和点赞就很疯了一样，几十万、上百万的点啊！最让人无语的是这个绿色的月饼，真的，这条微博绝了，转发100万加，评论100万加，点赞615万。Why？ 这月饼是有多好吃，才让网友们这么激动？其实我知道，这是因为热巴的人气很高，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的评论。哪怕就只是条广告，也能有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点赞。不得不说，迪丽热巴真的很牛叉啊！从默默无闻到当红小花，再到如今的异域女王，她的成长路有辛酸也有无奈。好在她都挺过来了。可惜，在最好的年纪的热巴明明拥有着一切，却还是不能解决自己最大的问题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走进女王的世界，看看她到底有着怎样的一段故事吧。不得不说一句，对于热巴你必须的服气。出道这么多年，她的绯闻几乎就是没有，也没听说她和谁谈恋爱了，就连狗子都拿她没有丝毫办法。而之所以她会这么老实，主要还是来源于她有一个好的家庭。1992年，迪丽热巴出生在新疆乌鲁木齐市，父亲是有名的歌唱家，母亲也从事着艺术工作。这也就意味着，如果不出意外的情况下，她的未来也会和艺术结缘。9岁那年，迪丽热巴被父亲骗着去上兴趣班，可到了那里才知道，原来这是一所艺术学院。随后，在父亲的要求下，她参加了考试，并且开始了为期6年的民族舞、芭蕾舞专业学习。2007年，从舞蹈学院毕业的迪丽热巴进入了新疆歌舞团，成为了一名真正的舞蹈演员。2009年，17岁的迪丽热巴准备迎接高考，于是她来到小编的老家东北师范大学民族学院，读了1年的预科。据说在预科期间，她还参加了民族新歌歌唱比赛，最后拿了全省3等奖。然而，这样的日子让迪丽热巴感觉到越来越没劲，对未来的人生也充满了茫然。于是，在深思熟虑后，她决定放弃现在的一切，想要去追寻些不一样的东西。2010年，在填大学志愿时，无意中她看见了上海戏剧学院和中央戏剧学院的招生栏。紧接着，迪丽热巴没有填原本打算好的中央音乐学院，而是换成了这2个无数人追捧的梦想学府。就这样，在仓促之间，她就成为了追逐演员梦的少女，而在她的前方，是一帆风顺的道路，还是有鸟语花香的风景，谁也不知道。但命运早已经为她写好了经历，至于能走到哪一步，那就要看她自己了。不久之后，迪丽热巴顺利地考进了上海戏剧学院，就读于影视表演专业。同年，她参加了陆川执导的古装片《王的盛宴》女主角虞姬的上海站海选，因为外形的优势太过明显，属于那种过目不忘的美人，所以尽管最后没有被选上，但她还是因此有了名气，而她的演艺之路也就此开始了。大一刚入学，迪丽热巴就走了大运，
当别人还在学校里因为汇报表演发愁时，他已经提着行李箱进剧组了。2011年，他领衔主演了红色革命剧《阿纳尔罕》，在其中饰演阿纳尔罕。据悉，这部电视剧是由中央电视台电视剧管理中心、新疆大森文化传播有限公司等联合摄制的民族剧，而这也是迪丽热巴的第一部作品。她也凭借着这部戏正式进入了演艺圈。不过，话说回来，那时的迪丽热巴还只是一名刚进上戏的学生，不知道她是怎么得到这部戏的女主角的，又不知道作为歌唱家的父亲在里边到底扮演着什么角色。也许并不是传闻中那样，毕竟在进上戏之前，迪丽热巴就曾是新疆舞蹈团的成员，美丽是出了名的。所以依靠着这一点，应该也是十拿九稳的。不管怎样，不可否认的是，她的起点算是很高了，因为这部戏播出后反响很好。在央视一套黄金档播出后，不仅获得了城市网全国同时段收视率首位的成绩，还获得第30届电视剧飞天奖优秀电视剧奖提名。随着电视剧的大火，迪丽热巴的人气也水涨船高，一下子就成为了3线女星。而由于这部剧的大火，她的资源也是肉眼可见的增长着。仅仅是在第2年就和彭于晏等人合作了古装剧《风中奇缘》，不得不说，还真的顺利的有些不敢相信了。2012年，迪丽热巴更进一步，与杨幂、郑爽、马天宇等人一同出演古装仙侠剧《古剑奇谭》，她在其中饰演小师妹芙蕖。最后，杨幂常挂嘴边的苏苏火得一塌糊涂，大师兄陈伟霆也紧随其后。当然，古灵精怪的迪丽热巴也跟着小火了一把。也因为这部戏，让她和杨幂走得近了许多，同时也让杨幂看见了她身上的无限潜力。说实话，当时杨幂具体看出她潜力到底有多大，我是肯定不知道的。但迪丽热巴的外貌绝对能赚钱这件事，我想是个傻子都能看得出来。所以，两人的相识为日后的签约埋下了不小的伏笔。同年，迪丽热巴接到微时代在北京的面试，又为二人的相遇缩短了不小的时间。据她自己所说，当初去北京完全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，可没想到原本1天的面试，却足足待了4、5天。也就是这4、5天里，让热巴走进了杨幂的眼里，也同时拿到了出演微时代的资格。随后，因为和杨幂演对手戏，导致迪丽热巴很紧张。好在杨幂及时耐心的教导，这才让她放松下来。看着眼前的杨幂如此平易近人，迪丽热巴没来由的感觉到很是亲切。与此同时，杨幂所在的公司欢瑞世纪宣布以工作室的方式让其独立发展，避免资源差异大导致明星心生间隙。而正是这种方式，让当时的杨幂心里有了开公司的想法，因为她想要彻底摆脱资本的掌控，成为一名真正的女王。于是，在接下来的2年里，她与2位经纪人和助理共同谋划，这才在2015年组建了嘉行传媒。当公司成立时，她第一件事做的就是把迪丽热巴等人签到自己名下，并且迪丽热巴的合同一签就是15年。不得不说，这是真的狠，但也特别的聪明。毕竟那时的热巴已经开始走红，如果不牢牢的握在手里，真的是天大的损失。当然，如果不是有热巴的存在，又哪里会让杨幂在日后赢了对赌协议，一跃成为资本呢？这都是冥冥中注定的，但也是离不开杨幂毒辣的眼光的。2015年，刚签约嘉行传媒的迪丽热巴就得到了力捧，出演了都市爱情剧《克拉恋人》。凭借着剧中外表高冷有范儿，而内心却单纯善良、鬼马精灵的超级明星高文艺角儿，她获得了更多的关注，还获得了第7届国剧盛典观众喜爱新人女演员奖。2016年，她再次主演《傲娇与偏见》《麻辣变形记》和《漂亮的李慧珍》等剧，
为嘉行传媒对赌协议的完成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而身为老板的杨幂也是身先士卒，带领着一众演员们奋力工作，最后在2017年凭借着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成功逆袭。她不仅赢了对赌协议，还成为了圈里数一数二的女资本家。从此她不再受人摆布，手里握着好几个一线明星，做到了不工作也能数钱的大佬。而迪丽热巴也因为受到力捧，成为了圈里一线当红小花。同年2月，由于杨颖回家待产，奔跑吧兄弟缺了一个女嘉宾的位置，于是迪丽热巴成为了替补。因为这个节目，她的人气再次高涨，达到了一个不可想象的地步。可是，在风光无限的同时，也终归是要伴随着数不尽的绯闻的。毕竟，你有多大的辉煌，就要承受多大的舆论，这是自古不变的道理。随着节目的播出，热巴与鹿晗的绯闻也跟着越来越严重。节目里那些甜甜的互动，时刻撩拨着观众的心。说实话，我一个老爷们都觉得他们很相配，情不自禁的希望二人能够在一起。可惜的是，那时的鹿晗已经有了关晓彤，又哪里容得下一个迪丽热巴呢？为了照顾女友的感受，鹿晗直接官宣了恋爱。为此，他丢掉了顶流的位置，直到现在无人问津。不得不说，这代价实在太多，做法也是真爷们儿。如果有一天他们分手了，那就真的是个笑话了。当然，由于鹿晗的坦率，热巴这边终于大白于天下，没有绯闻的纠缠，她终于可以专心搞事业了。2018年至2019年，她主演了《烈火如歌1001夜》，参加了舞蹈真人秀《新武林大会》，当了金鹰女神，做了创造营的导师，还登上了春节联欢晚会。2020年，她再次主演《三生三世续集诊上书》，为自己的演艺生涯再次锦上添花。尤其是2021年，一部《你是我的荣耀》直接把腾讯服务器搞瘫痪了，收视率更是突破新高，成业名副其实的演技派。2022年，迪丽热巴在腾讯视频上映的《与君初相识》得到了一致好评，她的爆火程度也是一点都没有减少。而抛开这些事业上的成就，迪丽热巴私下里又是怎样的一个人呢？其实私下里的热巴很安静，也很宅。据说之前有狗子一直都在蹲她，希望能拍到点不一样的东西。毕竟这么火的女明星，如果没有点什么劲爆的料，实在是太对不起她的人气了。可没想到的是，狗子在她的家门口蹲了足足1个月，都没有拍到想要的东西。据悉，热巴每天除了工作以外，就是待在家里休息，偶尔的出门不是拿外卖，就是在去吃饭的路上。话说，别的女明星吃货是人设，合着你这是最真实的自己是吧？天天除了吃就是吃，也是没谁了啊！怎么办？你这让狗子的工作很难继续下去啊！除了这些，还有就是他的感情问题。怎么说呢？从出道到现在，他的身上貌似没有任何有关恋情的新闻。也许出道之前有过，但我们不得而知。可是这么多年以来，也没听过他和谁谈恋爱了啊！眼看着已经30了，貌似他并不怎么着急啊！别和我说那些绯闻男友，真的，只要长点脑子的，都不会相信那些事情的。娱乐圈是什么地方？名利场啊！没有炒作哪来的名利？结语：如今，在事业方面可以说是达到巅峰的热巴，已经没有什么遗憾了。唯一的问题就是迄今为止还没有公布过一任男朋友。或许是时间没到，又或许是在等待着。总之，感情的事情已经成为了他最大的问题。相信他的父母也催过他，就是不知道最后会便宜磕哪个男人，能拥有这么好的迪丽热巴呢？明明在最好的年纪里，就已经有着一切美好的东西，迪丽热巴真的很让人羡慕。当然，作为新时代的女性，还是要秉承着宁可单身
也不将就的原则。毕竟婚姻是自己的，幸福不幸福也只有本人辈知道。如果爱情还没有来，那不妨再等一等。娱乐圈里等爱情的人不在少数，只不过希望热巴的真命天子能够早早到来，不要让她像那些剩女一样，都已经年过半百，还在做着爱情的梦。其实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觉得杨洋真的很不错，也很般配。对此，你有何看法？